跟我们演讲。好，欢迎黄医师。谢谢学会还有黄主任的安排，今天有机会可以到这边跟大家就癫痫的治疗还有相关的课题呢来做讨论。那今天这个课程呢是针对我们比较年轻的同仁的一个 review 为主的一个课程。那所以我想我们用 review 的心态来看，那跟大家提示一些比较重要的一些项目在这个领域上面。那如果大家已经很熟了我想可以当做一个 review。如果还不太熟的话，那就请大家可以把握一些重点。之后你遇到同样的课题呢，你可以知道某些项目可能需要进一步去探讨的地方。那时间的关系我们就直接来看。我们先看在 seizure epilepsy 里面呢，还蛮重要的我们先来看 classification。那大家知道。ILAE 的 classification 是我们一直所沿用的，他提出了一些做法。那从过去到现在，我们把 epilepsy 还有它相关的 epileptic syndrome、epilepsy syndrome 呢，根据这几个项目来做 classification。那最主要的就是根据它的位置 localization、related， 那再来是 generalized， 那还有一些 undetermined， 就是我们分不出来的那另外还有一些少见的这个 spatial syndrome。那大家知道 localization related 这样一个概念呢，就是指这个病的发作呢，seizure这个发作，它是一个从一个单纯的一个 localized 的一个 area， 你可以写 focal， 也可以写 local， 也可以写这个 partial。然后在这个 category 里面呢，大家都还可以看到，传统上再把它分为 idiopathic、symptomatic 以及 cryptogenic。那大家知道 cryptogenic 现在这个词呢，已经慢慢比较少用，把它并到这个 symptomatic 里面去，它是一个 presumed symptomatic etiology。那这个表大家看看有一个印象，我想大家不必特别在很短的时间里面呢，要把这个表做的背得很熟，我想没有这个需要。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 generalize。同样的也是有在细分idiopathic、cryptogenic 跟 symptomatic 这样的一个做法。那还有一些是 undetermined， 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 undetermined 下面所提到的这些表现，有很多呢在小儿神经科遇到的机会可能还比较大一点。那旁边的这个是 spatial syndrome。这相对来讲，在成年人遇到的，有一些是会遇到那当然在这个部分在小儿跟大人都有相当的机会会遇到。那为什么我们要去了解 epilepsy syndrome 呢？大家知道我们今天看到一个病人，他因为 seizure 来就医，那我们除了做出 seizure 的这个诊断之外，你要有一个很完整的 clinical 的 history， 知道他的 seizure type， 知道他的整体的这个 family history 整体的表现然后再看一下脑波，那 radiologic 就 neuroimaging 的这个 support， 那甚至呢是 genetic 这样的一个整体的这个 evidence 给积起来，可以让我们帮这个病人归类，看他是不是属于哪一个 epilepsy syndrome。我们今天看到一个病人，他因为 seizure 发作，他来急诊，后来门诊。我们不是看到他 seizure， 然后就立刻就给一个抗癫痫药物就算了。现在的了解已经告诉我们，我们必须要做一个 comprehensive 的 survey， 看看这个病人他有没有办法是 fit 哪一个 syndrome。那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如果你今天知道这个病人他是属于哪一个 syndrome， 你对这个病人他整体的 seizure 的 course 整个全貌，他的对药物的反应之后的 outcome 都会有很清楚的了解。那我们从这个 epilepsy syndrome 里面，我们举两个例子，这个是在门诊或者在病房算相对比较常见。
idiopathic 里面的 juvenile melancholic epilepsy， 那以及呢 symptomatic 里面的 submissive temporal epilepsy syndrome， 快速的跟大家提醒一下。在 idiopathic epilepsy syndrome 里面，这个在我们成人的神经科里面呢，算为数不少，为数不少。那它的特征在于，它是一个 myoclonic， 大家看一下这个名字就知道了 ，juvenile myoclonic epilepsy。所以它的特征呢 ，myoclonic 会是一个主要的特征。但是大家知道 myoclonic 这个在一般的 tissue 里面，你可以去感觉到，有的病人他并不是那么注意到这个问题。他今天早上因为前一天可能睡眠不足，早上起来发生了这个 myoclonic jerks， 很多人会不以为意，觉得这个好像虽然怪怪的，但是好像也不是那么严重。但是什么时候会来医院呢？当他某一次出现 GTC 的时候，或是有的病人呢还会很爽，就是这种失神性发作的时候呢，他可能就会来就医。所以这是提醒大家，你遇到这个年龄层的病人，如果他是 GTC 来就医的时候，你一定要记得问他有没有可能有 morning 的 myoclonic jerks， 因为他可能就是 fit 在这个 syndrome。但是在门诊里面呢，已经遇到不少例子都是仔细你回归去问，你才知道原来他早就有 myoclonic jerks， 但是他不会认为这是严重的问题，他因为 GTC 才会来急诊，才会来就医啊。那大家知道这个 syndrome 之后呢，你就可以，如果你可以把它 fit 到这个 syndrome， 你就可以针对它的全貌去做一个预测啊。那这个通常 relatively benign， 就是它用药的反应是不错，但是是比较不容易得到一个 complete remission。就之后呢，还要能够减药或停药的机会，其实几率不是非常的高啊。那依据上面呢，当然就是 generalized 的 spike， 4到6 Hz 的 spike wave 或是 poly spike discharge。那下一个常见的 symptomatic epilepsy syndrome， 这个是 mesial temporal epilepsy syndrome。我想这个诊断大家可能比较常听到。那它是我们目前在癫痫难治型的癫痫病人里面呢，最主要的一群病人啊，最主要它是用 mesial temporal 出来的啊。那它通常对我们癫痫药物的反应，我们提到药物效果治疗不是很好。那在 image 上面呢 ，typical 就可以看到 mesial temporal sclerosis， 但是偶尔也可以看到是没有 lesion， 就是 image negative 的这个 mesial temporal syndrome， 偶尔也会看到。好，我们就这两个 epilepsy syndrome 跟大家提醒一下。那这些 epilepsy syndrome 呢，就是刚才有跟大家报告，为什么我们要去把它归类？因为如果它的临床上的表现、EEG、image 还有 family history 都比较可以让我们归类在某一个 category 里面，你就比较有机会呢去把它的基因找出来。那这里列出来的这个都是相对比较重要一点。那事实上，这个表一直都还在更新中。那这边大家可以看得出来 ，typical 的就是 single gene mutation 所造成 epilepsy 的这些基因里面呢，早期呢被发现的都是在比较 pure 的 ion channel 的基因，像是钠离子通道的基因，还有一些是钾离子通道的基因。那后来呢，也有一些跟 neurotransmitter 有关的被发现GABA。或者是 acetylcholine， 这个 autosomal dominant nocturnal frontal epilepsy 呢，这个也是一个很 typical 的，怎么由 family history collect 完整之后呢，去把基因找出来的例子啊，大家有兴趣都可以去回溯去看一下，在 history 上面他们怎么去把它找出来的。这个 autosomal dominant nocturnal frontal epilepsy 呢，这些是可以鼓励各位住院医生，当你遇到病人，他可能有 family history。那我们不要只有问几个就放过了。大家可以看一下这篇当时发表在 Nature， 它可以发表在 Nature 一定是不是一般的这个小发现而已。他们是 family history 的，他花了1年的时间，把所有的 pedigree 整理出来，有100多个人在那个 family history 上面。这是给大家一个 support 就是说我们好好的完整去 collect 这个 information， 有时候你会有意想不到的收获。
那后来呢，也有一些是不是在 ion channel 上面，也不是在传统的 neurotransmitter 上面的这个蛋白质的位置被发现啊。那这个表其实还在更新中啊，之后请大家随时的 update 这个东西。那因为我们今天是以 review 的性质、review 的角度来看，那所以不是从头跟大家讲啊。那 seizure classification 呢，这个是最基本的。大家看到病人癫痫发作，不管你有没有亲眼目睹，或者是你在急诊接到照会，大家一定要把握这几个 seizure classification 的原则。我们分为 partial seizure 跟 primary generalized seizure。那 partial seizure 呢是 simple partial 跟 complex partial， 或者是呢 partial seizure with secondary generalization。那这个大家在各自不同的医院一定都有累积不少的经验啊。那 primary generalized seizure 呢，最常见的就是 episode 跟 tonic-clonic。那 tonic-clonic 就是我们一般讲的这种最发作最猛烈的这种大发作啊。那下面再分 tonic、clonic、atonic、那 clonic。那大家的书面资料上面可以再补一下这个 clonic。那另外 unclassified seizure 就是在临床上呢不容易区分，那很多都是在小朋友时期的时候看到。完这个我们就快速带过。那我们花一点时间来看一下 pathophysiology。那我们除了看到病人 seizure 跟癫痫发作这个问题的表象之外呢，应该要深入一下去了解为什么今天这个病人会出现这样的问题。那我们先要了解我们的 action potential 的产生呢，很多的 action potential 呢，异常的这个 paroxysmal 的这个放电是跟钠离子通道有很密切的关系。那因为我们 brain 的 epileptic network，在某些情况之下，不管今天是 genetic 的问题，或者是 brain cellular injury， 它里面的 network 经过一段时间之后，那段时间我们叫做 epileptogenesis， 它里面开始出现改变。那有的是 ion channel subunit 上面的改变，导致它这个 ion 进出的通透性改变。那也有的是因为长期的 excitability 的不稳定，导致那个 神经 fiber 的异常增生，种种这些原因导致我们在生理学上面可以看到一个 paroxysmal depolarization shift。那这个 paroxysmal depolarization shift， 大家看书上或 paper 上面有的会写 PDS。那这个平常状况之下，它还不至于引发这种多余的异常的 action potential 出来。但是呢，在某些情况之下，当然很多研究在研究什么时候会这样啊，它会有异常的 action potential 出来。那这异常 action potential 它背后呢是什么样的机制在负责这样的问题？好，大家知道一开始呢会有一个 action potential 出现，受电 channel 这一个 action potential 呢，受电 channel 是扮演最主要的角色。那在整个 depolarization 的 phase 就是去极化呢，负责兴奋性的传导物质，像 AMPA， 像是 NMDA， 还有 calcium channel， 这个都有一定的角色。到后来慢慢趋向 hyperpolarization， 神经膜开始趋向稳定的时候呢，这个时候的就是因为 GABA 跟 potassium channel 它们慢慢出来，把它拉下来，把它抑制。那所以这两个 team 呢就互相在较劲，一个是兴奋性的这个队伍，然后呢跟抑制性的互相在较劲。那一个人在发作的时候，大家有兴趣吗？这可以参考这个 Fundamental Neuroscience， 这是 Eric Kandel 他们编的啊，这是诺贝尔奖得主的那一位 Neuroscience 的这个研究者写的啊。在 tonic phase 呢，大家可以看一下 action potential 非常的猛烈啊。那所以这个时候呢，这个同时 AMPA 跟 NMDA 整个量也很大，包括 calcium channel、calcium ion 这个量很大。那这个时候 GABA 呢，可以负责来抑制的 GABA 其实量很少，所以我们看到这个病人他整个都是很僵直 tonic phase。那等到慢慢时间过去 ，GABA 的量慢慢比较多出来，大家可以看到当 GABA 的量比较多出来的时候呢，你这个 AMPA 就会有一点点被压抑。sodium channel activity 有一点点被拉下来，但是还不足以整个让它很平静，所以你可以看到整个 tonic phase
被拉下来之后，其实它还是 action potential 其实还没有完全被压下来，所以还是有动作出来，但是呢又有点舒缓，但是又有动作出来，又有点舒缓，所以造成我们临床看到的 chronic phase。那在 epileptic network 上面，我们正常的 network 旁边会有一个 surround inhibition， 或者我们叫 inhibition surround 这两个词哈，前后都可以用。那正常的状况之下，你的电传出来 ，inhibitory 的 interneuron 它会回来抑制，所以会让整个 action 的传递，整个 excitation 的传递到外面去，会有一定程度的受到控制。但是呢，在这个 epinephrine network， 它因为外面的这一群 interneuron 本身功能也受损，也被破坏，所以它的电流就可以慢慢的传到外面去啊。所以可以看到比较远的地方也会被激发 action potential 出来。那刚才有提到几个已经被发现的基因的问题所导致的 epilepsy。回过来，我们看基础医学的身体上的证据告诉我们，譬如说这个 generalized epilepsy with febrile seizure plus， 那它就是在 sodium channel 出现问题。那我们用这个简单的图可以告诉你，那钠离子通道呢，因为它出现问题了，所以钠离子呢，本来正常状况下应该进来的量是这样，但是呢，它的量就过多了。那过多呢，就导致 action potential 越来越这个 prominent。那另外一个呢是 KCNQ， 大家知道 KCNQ 是 potassium channel 的一个代号。那因为它出现 mutation， 所以本来在 action potential 后来呢，钾离子应该要能够出去的，它出不太去了。那所以同样的也会造成 prominent action potential 的这个出现。所以这也是由基因的发现，回过头来探讨 epilepsy 这个机制的一个例子。那所以平常状况下 normal， 然后经过了不管是基因的问题、神经细胞损伤、brain injury 的问题，有一段酝酿期 epileptogenesis。那这段时期呢，会让 PDS 慢慢逐渐出现 ，network 开始趋向不稳定，就是我们说的 interictal 的 state。然后在某些情况之下，突然之间就进到一个，那这个状况可以是accelerated synaptic potential 呢整个 potentiation， 或者是 IPSP 整个下来。那当然也有可能跟细胞外的这个 potassium 的浓度太高，或者是 potassium 本身被抑制有关。这个有很多机制，这列出来只是其中一部分而已。那就进到一口，那一口之后，大家知道会经过一段时间，慢慢的 recover， 一些 inhibition 慢慢出来，然后再回到比较 relatively 比较 stable 的状态。但是一旦你经历过 epileptogenesis， 你这个 network 就不容易，就应该就不会是 normal 哈，只能说是比较 baseline 的这个 state。那他知道刚才讲的是一般像 partial epilepsy 或者是 generalized epilepsy 的一部分机制。那在 general idiopathic 的 generalized epilepsy 里面呢，有一个特殊的 group 就是 Epsom 这个 seizure。那 Epsom seizure 呢，它的过程、它的致病的原因跟 P-type calcium channel 关联性非常大。那这个是在这个 thalamus relay neuron 这个地方的 P-type calcium channel。大家知道我们 thalamus 跟 cortical、thalamus cortical 的这个 projection， 它可以控制我们 cortical 的整个 activity。那通常 thalamus cortical 的这 activation 它有两个 mode， 一个是 tonic mode， 一个是 burst mode。那正常状况下呢是 tonic， 我们的这 waveforms 可以看到 EEG 上面是 desynchronized。睡眠的时候 non-REM sleep 的时候会出现 spindle， 这个是出现在 burst mode。那在异常状况下 thalamus cortical dysfunction 的情况之下，就是在清醒的时候呢，它出现 burst。所以你可以看到，在配合 P-type calcium channel 的 activation， 它会出现 rhythmic 的 spike and slow wave。所以为什么我们现在在治疗 Epsom 呢，就是要去调控，至少其中机制之一就是调控 P-type calcium channel。那这个跟这个 thalamic 的这个 reticular neuron， 它本身用 GABA B 传到 thalamic relay neuron， 然后它本身互相呢是用 GABA A 互相调控抑制，这个都有关联性啊。所以我们借由调控 GABA， 也有可能可以达到一些治疗的效果。好，那我们接下来看 treatment seizure epilepsy 这个部分的 treatment。那想大家要知道一个这个还蛮 well established 的一个概念哈，
就是说，如果今天大家看到一个 fresh 的病人，从来没有用过任何的抗癫痫药物，你第一次给一个药物，你心里有预期它有多少的机会会达到一个很好的 control， 甚至 seizure free，respond to first drug， 它有接近一半的机会。当然，现在讲的是你要用对药啊。那什么样叫用对药？等一下会再跟大家讲啊。你用了一个适合的药物，它有接近一半的机会呢，它会达到一个很好的 response。那如果反应不够好，你把第二个药加进来，它还会有 extra 13%，所以大概你用了2个药之后，你心里预计应该有60%的病人，他应该可以得到很好的反应，甚至是 seizure free。那如果反应不好，你再必须加第3个药或第4个药呢，你可以看到还可以有 extra 的 response， 其实也越来越少啊。那所以终究呢，大约就是有3成到4成的病人，他会是 refractory epilepsy。那很可惜的就是这个数字呢，在这些年来一直还没有很大的改变啊。那虽然新一代的抗癫痫药物可以解决几个这样的病人，但是还没有到非常大的突破。那我们在选择药物的时候，当然我们第一个药就是第一个做法就是 moral therapy， 当然这个没有问题啊。那第一个做法，这个 moral therapy 你要选择什么样的药物？那传统上都是使用 enzyme inducing 的 AED 啊。到目前为止，我们大部分做法也是这样啊。但现在其实，在国际上的 review 呢，也有很多在讨论这个医学啊，是不是我们第一线应该用 enzyme inducing 的 AED 呢？因为它这些药物通常都有比较明显的 drug-drug interactions， 它的 efficacy 还有它的 adverse effect， 这个都是值得我们再去 review 的地方。那以 general 来看，如果是 generalized epilepsy， 我们通常选用的药物大概就这几个啊 valproic acid 是首选药物哈。一般它是被当作是 idiopathic generalized epilepsy 的 first choice。那下面这几个药物呢，它也可以作为 generalized epilepsy 的 add-on treatment， 或者是 monotherapy 也可以啊。那但是个别有一些值得提醒大家的地方，像 lamotrigine 呢，它可能有一些 idiosyncratic 像皮肤疹的问题。另外，在某些特殊族群可能会恶化 myoclonus， 等一下这个会再跟大家提一下。那这个 piracetam 呢，它也可以作为 generalized epilepsy 的治疗，但它可能有一些 psychiatric 的 adverse effect。那 topiramate 也是啊，它可能会有一些 corticosteroid 的 adverse 这个 effect。那如果是 partial epilepsy， 到目前来讲 ，Level A 的 evidence，carbamazepine、phenytoin、piracetam 跟 zolpidem， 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有一些新的药物呢。它本身是也有在 Level A 具备 moral therapy 的 evidence， 那 Level B 的 evidence 呢是 valproic acid， 那 Level C 呢还有其他的几个relative 也算是新一代的这个药物，当然这个 phenobarbital 它是属于旧药。那这个 review 呢是这个 Dieter Schmidt 他们所 review 的，在2014年发表在 BMJ， 大家有兴趣，其实我是建议大家可以把它的这几个项目拿出来看一下。今天我们因为时间关系，我们特别跟大家提醒一下 limitation 的部分，就是我们在用药上面呢，基本上这些药物它们都可以在市场上存在这1-20年，它们的 efficacy 本身我想有一定的程度是没有问题。那但是呢，大家既然有这么多选择的武器可以用，更是要特别的注意它们互相之间的 limitation 在哪里啊？那我们跟大家提醒一下，像 phenytoin 呢，它是 enzyme inducer， 大家都知道。那它本身是 non-linear 的 pharmacokinetics。那另外呢，它在 generalized epilepsy 呢，其实要特别小心。这等一下会再跟大家讲啊。那另外它也会有 skin hypersensitivity 的问题。那像 carbamazepine 呢，它也同样的，它也是一个 enzyme inducer。那它也是不适合用在这个 episode 或者 myoclonic seizure 的病人。那同样呢，它也是很明显会有 skin hypersensitivity 的问题。所以我们现在要补天去做这个 HLA-B156的这个检测，我想这个大家都知道。那如果是 valproic acid 呢，它是一个 enzyme inhibitor。那它最主要的要考虑的就是它有这个 steatogenicity， 还有一些体重上升的问题、掉头发的问题，这个都要再注意一下。那至于比较新一代的抗癫痫药物，它们比较特殊的 limitation， 这个我特别提一下，请大家注意一下。那这个不管是在临床使用，或者是遇到考试场合，
这个也有时候常常会被拿出来问啊。像 Vigabatrin 比较要注意的 limitation 就是它有 visual field 的 defect。那 Lamotrigine 呢，同样也是会有 skin hypersensitivity 的问题啊，那边有遇到 Stevens-Johnson syndrome 的 case 啊。那 Oscarbazepine 呢，同样的它也会有 skin 的问题。那它还有一个还蛮特别的，它会有 hyponatremia 的问题。那这 hyponatremia 呢，到目前统计起来，比 carbamazepine prevalence 还更多一些。那 topiramate 它会有 cognitive 的影响，啊，这个也是它最被注意到的问题。另外，它可能会有体重下降的问题，还有一些这个肾结石的问题。那 levetiracetam 呢，在某些病人可能会有 psychiatry 的这个问题。那总理少买呢，同样的，它也会有肾结石跟体重下降的问题。那其他的有一些药物目前还没有广泛的至少在台湾这边还没有广泛的在每个医院使用啊，有些还没有进药，我们先部分先跟大家报告到这里。那接下来要看一个issue，就是你要怎么来搭配药物的使用。那每一个药物呢，它有具备不同的 mechanism， 那你要怎么去结合呢？你是要用不同 mechanism 的药物来结合，还是你要用单一 mechanism 的药物去加量？哪一个做法会比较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一张，把 AED mechanism 的 action 的图，那做一个 summarize。那大家要注意的就是说，你看到这种图呢，通常它代表的都是它一开始被提出的比较主要的 mechanism， 但是这些药物，它们除了有一个单一的位置以外，有些药物其实不只有单一的位置。等一下会提到有一些 multi mechanism 的这个药物。那我们来看一下，传统上作用在 sodium channel， 大概从传统药物 phenylpheniramine、oscarbazepine 到很多新一代的药物，其实都是在 sodium channel。那你心里也可能会问说，那这么多都作用在 sodium channel， 那他们互相之间难道没有差异吗？那到目前的为止了解，其实还蛮多差异啊。所以大家要知道，这只是它的一个主要作用点而已啊。那在 sodium channel 以外，加上 calcium channel alpha 2 delta subunit 的 calcium channel gabapentin pregabalin， 以及 T-type calcium channel efzozusimab， 还有呢 potassium channel reticabin， 那以及呢作用在 neurotransmitter AMPA 跟 GABA 的这个系统，像 AMPA 是 peroponel， 那 GABA 呢就是除了 benzodiazepine barbiturate 以外呢，还有一些作用在这个 transaminase tiagabine 以及这个 Vigabatrin 啊，这个都是作用在 GABA 系统。那另外还有作用在蛋白质的啊，这个也是经过了 extensive 的 study 才能去 establish 它的 anti-epileptic drug 的这个 effect， 这个 levetiracetam 啊，这个是作用在一个蛋白质上面。那刚刚就跟大家报告就是说，其实如果你真的把它们的机转你做一个整理，你会发现有一些药物呢，它是比较具备单一机转，但是有一些药物它是比较具备多重机转啊。那 multi-mechanism 呢，到目前看起来就是这几个啊，大家比较可以同意，就是 valproic acid、topiramate、lamotrigine、levetiracetam 跟总理少买，所以这几个项是比较具备 multi-mechanism。那我们来看一下 epilepsy 的 spectrum of AED 呢，这个是在最近的这个 review 上面所写到的啊，在所有的 epilepsy 跟 syndrome 感觉好像都算会有效的啊，就是 valproic acid、benzodiazepine、lamotrigine、topiramate、总理少买跟 levetiracetam。大家看一下这个图，那你再回去看一下这个 multi-mechanism， 它好像是呼应啊，这是不同来源的东西，但是你用两个角度来看，似乎 multi-mechanism 它在这个 spectrum 它也是 broad spectrum。那 benzodiazepine 大家知道它不是 standard 抗癫痫药，它是通常作为 rescue therapy 或是辅助型的药物，那所以还是以 multi-mechanism 好像它的作用范围是比较大的。然后呢，它对于大部分的 seizure 也会有效，除了 epsom 以外就是 phenobarbital 跟 primidone。那此外呢，可以做在 partial seizure 或 secondary GTC 呢，就是很多传统药跟后来的新一代的药物都是在这里啊。那只有在 epsom 有效的啊，是针对epsom 是 efzozusimab。那另外呢 special syndrome 比较特殊的，像 Vigabatrin是 tuberous sclerosis complex 这个 special syndrome， 其他的呢
这个我们目前应该是还没有太多机会可以使用它。那所以 Rational Porous Therapy 的意思就是告诉大家，我们在选择搭配的时候呢，如果你可以选择不同基转的来做 combination， 通常这个胜算会比较大。那因为这个部分的研究呢，其实真的说 randomize 就是说对比的研究不多，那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个 study 呢都是比较早期的。那我们目前为止呢，还算几个比较还不错的 combination 的这个 evidence 呢，其中一个就是 Valproate 跟脑膜曲菌。那这两个我想比较资深的同仁大家应该也知道这个 combination 其实让很多病人 seizure free 但是个别还要注意它互相的一些skin 的那些别的问题。那此外 phenytoin 跟 phenobarbital 呢，这个在早期的老药他们也有这样的复方，用 phenytoin 跟 phenobarbital。那其实这个在治疗效力上面其实也有不错的这个效果。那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两个药物本身也是刚才讲的 multi-mechanism。好，那我们怎么来做这个药物的 initiation 跟 monitoring 呢？我想这个大家都这个很简单快速念过去。我们要 introduce slowly， 然后你要监测 serum level， 特别我们一开始是用 enzyme inducing 的 agent， 那几个药物呢，你都要监测血液的浓度，然后慢慢增加到达一个 steady state， 通常是经过5个半衰期。然后呢，要注意呢，我们用这样的药物，它的 key determinant 呢是 seizure frequency 跟 side effect， 而不是完全是靠 broad label 来做事情这个要提醒大家。那如果今天病人的 serum 的 protein 呢，因为这些药物有相当多的成分呢，它是会跟 protein 来做 binding， 那所以今天的 serum protein 如果有变化的话，你的浓度的这个变化也要特别注意。那如果要加药呢，或者是你要跳到第二个药物，通常第一个药物你要先用到一个至少是 standard dose， 你才能比较确定它的疗效。那这样你要做下一个动作的话，你的准确度也会比较高那比较常见的做法是把第一个药物先 maintain， 然后把第二个药物加进来，那之后再来决定到底第一个药物是要拿掉还是要继续使用。那什么时候会要停药呢？那一般来讲，如果可以具备这几个项目complete seizure control for 1到5年，那 seizure type 是 single seizure type， 那病人的 AE cognition 整体来讲不会太差，因为这个跟他 baseline 的状况是有关系的，而且呢有个 normal 的 EEG， 那这样的停药成功率是最大的。那一般practical 的做法呢，会至少会让病人有2年。那因为1到5年这个依情形的定我们现在一般 practical 的做法会不到2年。那减药当然也是要 gradually。好，那这一章呢也是要跟大家再提醒，过去大家比较没有这样的 concept， 但是现在随着研究越来越多之后，大家陆续发现，抗癫痫药物呢，它除了治疗癫痫发作以外，它也有可能会恶化癫痫的发作。那什么情况下会特别注意呢？大家可以看到这里列出一些表不过一个简单的原则就是，你把本来应该用在 generalized epilepsy 的药物呢，结果你用 partial epilepsy 来用，简单原则大概就是这样，就比较容易出问题举一个例子，譬如说myoclonic epilepsy 呢，你把这个其实不是 primary 要作为这个 generalized epilepsy 的药物拿来用，就比较容易出现 myoclonus。那 carbamazepine 也是你看很多都是跟 myoclonus 有关这个。这里也是phenytoin、carbamazepine、scarbazepine vigabatrin 这些用在 generalized epilepsy， 有好几个例子都是跟这个有关。那所以在这个部分呢，后面要有一些特殊的这个 syndrome， 可以让大家再做参考。好，那接下来再跟大家讲几个我们临床上常被问到的，或者临床上常遇到的几个临床上的课题我想用比较快的时间跟大家带过那我们中风的病人呢，出现 epilepsy 的 prevalence 其实也不算低因为我们中风的病人很多。那 prevalence of post-stroke epilepsy 的这个数字呢，大概是这样的一个范围，大家有个概念因为大家平常 care 很多中风的病人，那所以遇到这个机会应该也不少。那会出现 post-stroke epilepsy 的几个 predictors 跟 severity、cortical involvement，
跟 subtype 都有些关系。那台湾癫痫医学会呢，在这个部分的治疗的一些建议上面有一些提醒，那大家可以很快速的看一下啊。曾经被拿来做这个比较的是Lamotrigine跟 Carbamazepine 啊，那本身这个效果都有一定的水准啊。那不过Lamotrigine它的 side effect 可能在皮肤疹的上面这个问题啊，比 Carbamazepine 的这个 withdrawal rate 是比较低的。那另外的 Bexirocetam 呢，跟 Carbamazepine 来做对比，它会有在认知功能比较低的这个 side effect。那此外，像 Gabapentin 也是有被报告啊。那所以目前在 post-stroke epilepsy 的治疗，除了 Carbamazepine 以外呢，Lamotrigine 或 Gabapentin 的 Bexirocetam 这个都有被拿来做使用，大家可以累积自己的经验。那 seizure versus syncope， 这看起来是老生常谈的题目啊，大家会觉得奇怪，这个好像从以前就一直在讲啊。那现在就是跟大家在提醒，这个课题呢虽然是看起来是简单啊，但是其实呢是临床上很重要的题目，几乎每次门诊都会有遇到这样的病人。那 seizure 跟 syncope 这里讲的 seizure 当然是指 GTC， 那它跟 syncope 呢，它有很多点大家去注意去 differentiate， 你就可以比较有把握它是属于哪一个。那这张表呢就留给大家看啊。那我跟大家特别提醒，就是说你没有办法依据病人有没有动作来做区分，这个要特别再提醒大家哈。有时候你的 history 你会问说病人他有没有看到有没有在抽动，有没有抽筋，有没有整个身体僵直，或者是有来回抽动，没有办法用这个来做绝对的区分，这个跟大家提醒一下哈。这个也是临床上遇到考试会有时候会问到的。那这个是我之前几年前跟黄文柱主任呢，在台湾神经学会杂志做了一个 review。那这个 review，也请大家有机会可以看一下啊。我们很多 episodic 的 motor attack， 是不是 seizure？ 这个要特别小心啊，特别小心。大家可以看一下，你可以分是夜间的或是白天的，依据他们好发的时间点来做区分。那但是大家可以注意一下，像 seizure， 它可以在夜间，它也可以在白天出现啊。那还有一些 myoclonus， 这个夜间也会出现。那今天大家已经有上过 sleep 的 disorder， 我想也有讲到很多 sleep 相关的这个现象啊。那这个表呢，那再提醒大家啊，就是说我们在面对病人可能有 motor seizure 的时候，你还要很小心仔细去考量有没有别的问题，特别是这些病人他们的动作如果都不是 typical 的这种 chronic seizure 的话呢，或是 motor 的 tonic seizure， 你可能要做 long term 的这个监测比较能确定。好，那最后这个部分呢，跟大家快速讲一下 status。那 status 的 epileptics 它的概念呢，从过去的30分钟，现在已经慢慢的缩短。那大家可以看得出来，现在呢已经缩短到5分钟以上。Single prolonged seizure， 你心里就要想，它可能就是不一样的，它就是 status epilepticus。或是2次之间呢，它没有办法恢复 fully recover， 这个时候你心里就要提早准备，它可能是 status epilepticus。那在 tonic chronic status， 这个要提醒大家，就是说我们在病人在经历，虽然它是以30分钟来画啊，就是传统的 pathophysiology 的观点，这个只是提醒大家，当随着 tonic chronic status 在进展，那会有很多问题，除了动作表现的变化以外，它可能会有 generalized convulsion 变到比较 subtle 的 seizure，EEG 上面也会改变，开始从 recurrent 的 seizure 就是一再的spike and slow wave，spike and wave 这样，慢慢它会 merge 变成了 periodic discharge。systemic 也会有变化，包括 vital sign 呼吸方面的变化 ，glucose echo 这样的变化，这个都是提醒大家，因为我们不一定在一开始就会看到，我们可能在中间或是后期才看到这样的病人，所以你一定要有很好的掌握 history 的能力，来确定这个病人他可能处在哪一个 state。那 etiology 呢，可以看病人 primary 是不是 neurology 的问题，或者是 critical illness 的问题呢，都有可能会出现 status epilepticus。那这个数字让大家做参考。就 primary 呢，你不是因为神经科的疾病来住院的内科、一般科的病人，12%大概10个里面就有超过一个
它可能就会出现神经科并发症。那这里面呢，有1/3呢是会出现 seizure， 所以这个在重症呢，在住院病人其实看到的机会还不少哈。那大部分的 seizure 呢都是以 GTC 为多哈。那这个部分呢，跟大家再快速讲一下哈。Status 现在的研究告诉我们，随着 seizure 次数的变多，它 membrane 上面的 receptor 它会有 trafficking 的现象。那 trafficking 呢，就是它会移动。那我们以这个 GABA 为例子啊，当你的这个发作次数变多，它 membrane 上面的 GABA receptor 呢，它会 internal trafficking。internal trafficking 呢，后来它就会被消化酶把它处理掉。所以你本来在 membrane 上面呢，你预期应该有10个 GABA receptor， 到后来只剩下1个或2个。所以你用 GABAergic 的药物呢，在当时有时候会看到你预期的效果没有出现，这就是因为的 trafficking。那另外呢，有一些 receptor 呢，好像也会变多。那这其中一个例子，那就是 NMDA receptor 啊。那所以也有不少研究拿来做这个 NMDA receptor antagonist 在 status 的治疗。那这个当然有很多研究还没有finalize。那所以我们快速的 review 一下 status 的 treatment。从一开始呢，的 rescue 的 IV 的 benzodiazepine 的治疗，到后来 extended AED 的进来。那我们今天以 generalized status 来做代表。如果你 standard 的 AED 呢，效果还没有办法把它压下来，就要进展到这个 midazolam、propofol， 甚至是这个的 pentobarbital。那旁边这里有时间让大家做参考哈。那实际上这个 variation 其实还不少。那这是他们所提出来的建议，让大家做参考。好，我想今天时间的关系，最后就跟大家再提醒一下。那没有时间讲特别放 EEG 的部分，但是在 EEG 呢，这部分有几个大的 category， 请大家回去注意一下。benign 的 epilepticon variant， 这个是你在看临床的病人，你本来就是要特别注意的，不是只有癫痫的病人。你在看那种 normal 的病人，你可能会看到类似 epilepticon 的 variant， 但是之所以叫做 benign， 就是说它是属于 normal variant， 像 14/6 positive spikes， 这个 small shot spikes，lambda wave、phantom spike wave、weak spike、thread， 这个都是你在 EEG 上面很容易你会觉得它好像 epilepticon discharge。那事实上呢，一个 well established 的 epilepsy center 呢，最必须要跟外面的医院做区分的，也是在这个部分啊，因为有很多大家都会把它当作是 epilepsy。那 artifact 跟 sleep staging 在 EEG 上面的表现 ，intellectual pattern、ictal pattern， 这个都是还有 periodic pattern， 像 LPDS、GPDS， 不知道大家熟不熟悉这样的名字，这是现在新比较 revised 的这个 status EEG 上面的这个 criteria。9月24号在台南有个ANLS 会跟大家介绍这个 LPDS 跟 GPDS 新的这个 classification 的做法。我想今天因为时间关系就跟大家报告到这边，谢谢。